天吗？又来了。哎 ，How are you, my friend? OK， 跟你说一样东西。有没有看到我手上有个膏子？膏子有大有小的，我为那个烦恼已很久了。我找个大的给你们看，就是因为自己有制造一个刀片放在里面，很管用。如果你那根膏子用掉就这样，你可以丢。你舍得的买多一条，用了就之后，如果被锁住了，没关系，你用这个贴住里面，它就可以拿出来了。所以如果你觉得啊不值钱的，我不需要，用这个 cut 了，留这个最透这个新的上去就 OK 了。所以我觉得这个比较好，不用麻烦到我们，因为丢了就算了嘛，哈，用那个弄来弄去很浪费时间。为什么？你用了一个就这样，你可以不需要再有，买什么东西，很简单，用多一条胶带，那个用多久都可以。为什么？你怎么用？那个我教你怎么用先啊。首先呢，我们取出这个，取出这个，那个刀片蛮大的，蛮大的，没关系。我大概有，你看你那个东西有多大？这里的，你准备两个钱，准备两个钱，很简单的。不了就几乎了，然后呢，两块，你看，对准，那个如果够大的，你可以，刚刚好，那个脚头蛮尖，很危险，对，没关系，你可以拿个咔嗒，那个咔嗒，隔壁间里，咬一下就 OK 了，它不会尖的了。很好用，那都也是蛮尖的，很危险，看起来很危险，这觉得它比较方便，容易拿到嘛。因为你买个特别的，刀片，它比较，也是特别买一块也是很浪费钱嘛。那熬一下，它没有这么尖呢，没有危险的。那一块刀片，那个角不要紧。然后呢，我就将这个那个叫项链的膏子，大概有多长？OK， 这么长 ，OK。然后我就将这个链住这里，扶起来。你做的时候当然要小心啦，我们做什么都要小心的，不一定，怕它的危险，我们就不敢弄它，还不可能。做什么东西都有它的危险性在这里，如果我们懂得小心的，就没问题的。它就粘性，为什么保持中粘性呢？在方便给它的刀片定住个位置，不给它弹出来。所以我用那个比较适合，如果你小膏子就用小的，所以我的膏子是大的，我就用这个，夹出来，这么简单，夹出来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这个呢，我就不要了，这个我不要了，就是这么简单，你可以弹着一点点也可以。咁然后咧，拿根膏子，我为呢个烦恼很久，为什么？很讨厌啊！又拿把剪刀，又要这样弄它，比较很麻烦啦。你看我，很快很方便，所以你说一时之间你做错了，你看，一度很紧，很紧，没关系。
因为就是因为一个不小心就弄到我要浪费条带，没关系，我重新来过，一定最上面要小心一点，最上面全力度锁出来，不要给它躺在后面，没有，好像我刚才一样，就会弄到就里面很难吐出来了。OK， 那躺住，躺住，那锁住，不要锁得这么紧，给它容易弹出来。OK， 这样。如果多余的，你说如果我们觉得杀鸡来用，你可以，用那柄刀子用完了就吐那度，咁拿出来就 OK 了。但是我觉得，哎，不要了。如果真的那柄刀子用完了之后，就那cut了，用条新的上去就 OK 了。为什么我要这样说呢？我不用浪费了，浪费我时间更重要。那条不要。很简单，那你个高级的头，咁我然后拔出来，呢度黏的，我就放在后面啦，放在后面啦，咦，觉得它很松，没关系，我可以吐一点点，因为它很松，我可以吐多一点点，对，哈，对，又没有这么松，啊 ，OK， 可以了，那咁样。如果不要的时候可以压一边，如果要的时候卡在上面 ，OK。咁然后呢，我用的时候是这样的，都 OK， 方便吧？真的好方便的，那你看，啊，对不对？啊，它好一点，你为着安全的。你为了安全的，你要喷好一点，你看，对不对？很方便，你胃口安全的，它比较黏下去，你可以这样拉长一点点，然后呢，然后呢，用这个做出来也可以。也可以，所以看你怎么运用你的底塞。那我这个连住了了 ，OK。那我然后将那条带子放过这里，然后拔出来，塞进那度。什么东西也可以，只不过我突然间我的灵感又走出来呢，就是很简单。你看，你推进去也可以，你看，拔出来可以，所以你上面方便好多。如果我们不要的时候 ，very easy， 看住。为什么？因为它也是刀片，也是蛮危险性的。所以你说拉好一点，拉好一点，好一点。然后呢，将它，然后将它这样捉住里面，这样也可以。我们浪费点胶纸没所谓，或者椰子点可以摊住，那这个就椰子不黏了。然后如果你杀起来用呢，比较安全一点呢，你就是这样吐进去先，吐进去，因为我们最重要安全嘛。你用系方便，但是你安全也是蛮重要啦。然后将它。就那个嘴巴，头那边，然后拉长一点，拉长一点，要吐上去，然后对吗？这样就简单了，封住来。咁你那条带或者你准备的东西啊，放一边也可以连住，也可以看你怎么看那个袋，那个袋，因为你觉得很危险的。装出来就可以了。为什么我会发明这个东西给我自己用呢？还有正确告诉你们呢，就是方便我们每一根膏子用的时候不需要拿把剪刀，这样麻麻烦烦一次过就是很简单。这条是多余的，没关系，没放在里面很危险，你最后就拿个袋放在里面，然后呢咁呢卷膠紙，因為你個刀片長嘅長度一點都不危險，最後就放好啦。因為話曬就刀片嘅東西比較會安全啲啊。
贵麻烦。鱼又可以保护高级，没有怎么蒸发了好像会坏掉啊，简直很好用。如果你买个高级组就麻烦很大个，小小的也是我觉得要用钱买了，我自己design多么好。OK， 这个就是谢谢Jenny了，拜拜。